对不起，我已经对你死心了。我可以改的，我真的什么都可以改的，心意。我求求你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我一定努力学习，选择做好你的妻子。我求求你了，安娜，求求你！你不用为了我迷失你自己。 没有你，我早就已经什么都没有了，你知道吗？芭蕾舞者在旋转的时候，必须先锁定一个目标，他才不会跌倒。可是现在我的目标已经离开我了，我怎么可能不跌倒呢？心意，没有你，舞台又有什么意义？光环和掌声又有什么意义？我只要你。 你对我还是有感情的，对不对？你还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这一切都没有改变，对不对？心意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一切能改变，那我希望，在我一次次对你失望的时候，我没有选择忍让。我多希望那天你没有下船，这样一切都不会发生。 可是他已经发生了，我们都有责任。安娜，这些都是我的错。我一直不告诉你，是因为我觉得我能够处理好。可是事实证明，我处理一团糟。 所以我们不要再互相伤害了。我也想理直气壮去爱一个人，我不想因为我的犹豫，让你还有嘉欣都受伤。对不起，安娜。 我真是个混蛋。 对嘉欣好，就是背叛了安娜。这场爱情里，爱或者不爱，总有人受伤。唯一错的只有那个做选择的人。我怕太想你，想到之后我没了知己。太过依赖你，太过爱与你的爱不再前行。 可是你给我勇气飞翔，可是你灌溉我的土壤，在你的臭美里我骄傲任性，只顾知己呀。是情侣像是短暂的风筝啊，当我们还年轻时，就以为离开就是知己。 难道我不够爱心意吗？难道我不该为了梦想努力吗？为什么？
为什么我却变成被抛下的那个人？为什么好像所有的事情都是我造成的？太过依赖你，太过爱与你的爱不再前行。太过依赖你，太过爱与你的爱想要放弃。